玻璃幕墙材料里边，就在玻璃幕墙里边，我们用到的材料主要是玻璃、玻璃、铝合金型材、铝合金的，那么还有建筑用的钢材，还有不锈钢，还有在玻璃幕墙里边特有的这个胶。那么首先我们看一下玻璃，关于玻璃面板。那么我们上次课已经讲过了，玻璃面板现在我们叫浮，我这个已经打开了，没动过。不好意思啊，那么玻璃呢，我们叫浮法玻璃，因为浮法玻璃的生产线它是包括了这个配料抽签、融化炉、浮法池，然后退火融化炉。那么在融化炉里边，它会玻璃会加热到这个1600度，1600度以后，然后再经过这个冷空气的这个冷却，那么到1100度进入浮法池，浮法池上面是一层融化的锡，然后玻璃在锡上这个呈带状流动，完了以后它保持在6到7毫米这样一个厚度，那么玻璃带留下来以后，就可以成为这个经过退火融化炉，然后就成为这个仓储。所以也因为它的生产线是浮法生产线，所以这个玻璃又叫这个浮法玻璃。那么玻璃的主要的一些特点就是说，我们讲它的玻璃的表面的硬度比较低，只有5到6个摩尔单位，所以清洗的时候如果不小心的话，那么就可能把玻璃表面会有一些刮痕，有些刮痕以后，那么再加上玻璃的一些化学成分接触以后，它会产生腐蚀，会产生腐蚀。那么另外这个玻璃的，从玻璃本身从结构特点来看，我们玻璃它有很多这样的细小的这个表面以及内部它有些缺陷，有些缺陷。那么因为这些缺陷在受拉音的中之下，那么它会，比如说你我们这面这块玻璃在两边拉力中之下，内部的缺陷会导致这个应力集中，会导致应力集中。那么因为应力集中，所以这个裂纹最后会失稳，会失稳，然后扩散，那么最后玻璃会破碎，会破碎。所以玻璃它的一个特点就是它的强度是跟时间有关，跟玻璃的面积有关，跟盒子中的时间有关。我们看这个图，这是一个玻璃的应力的强度跟它裂纹的高度的关系。就是如果玻璃裂纹尺寸越大，缺陷越大的话，那么它的强度降低的越厉害，强度之间越厉害。另外跟盒载中的时间有关。那么这个什么原因？就是说你在长期盒载中之下，玻璃裂纹比较容易扩散。所以如果我作用时间比较长，比如说我这个玻璃刚出来是这个一个 H 就表示1个小时，那玻璃强度可能比较高。然后一天以后，盒载中一天以后，那么它可能会有些裂纹会扩散，所以它强度比较低。那么这是一个玻璃的应力强度跟时间的关系，跟盒载中时间的关系。那么这一点呢，跟我们传统的像钢结构材料跟混凝土材料都有点不一样，都有点不一样。那么玻璃一般来讲，它表面都不会有缺陷，都会有缺陷。这个原因就是说，无非是缺陷的多和少。新出来的玻璃它缺陷可能比较少，那么使用一段时间以后，因为你老是擦啊、清洗啊，包括一些腐蚀啊，那么玻璃的缺陷会越来越大，会越来越大。因为从玻璃的强度特征来看，就因为我们前面讲到的玻璃，它跟这个强度跟时间有关，跟这个作用的盒载中的时间有关，跟玻璃的面积也有关系。所以我们看，如果是先看我们这个玻璃的，如果是新玻璃、老玻璃跟内部带缺陷的玻璃，我们做比较的话，我们就会发现，如果一个新的玻璃，它的这个应力分布可能是这样的，那么老的玻璃是 B 曲线，如果带缺陷的玻璃可能是 C 曲线。它的破坏力相对比较集中，比较低，强度比较低。那新玻璃的强度比较高，我们看新玻璃的平均值，它的强度可能比较高，因为它表面缺陷比较少。那么老玻璃的话，缺陷就相对多一点，随着时间的增长，那缺陷会增加一点，那么所以它的强度就比较低。那么再看一下我们作为一种结构用的材料，玻璃跟其他材料的一个力学性能的一个比较。那么最主要的力学性能包括我们的弹性磨量，包括我们的这个抗拉强度、抗压强度。那么我们看一下，就是说还有一个自重，当然，那么从自重上来看，我们玻璃跟铝合金的自重都差不多，是钢材的1/3，对吧？弹性磨量玻璃跟铝合金也差不多，也是钢材的1/3，钢是2.06×10^5，那么玻璃大概是0.7，对吧？铝合金大概也是0.66566这样。那么从强度来看，那么钢材我们都常用的钢材是 Q235，就表示缺乏强度235兆帕 ，Q345就缺乏强度345兆帕。那么铝合金的强度，铝合金也是一种金属材料，
它这个结构用的铝合金一般可以到200多，可以到200多，最高的到265，所以铝合金的强度是跟玻璃跟钢材是相当的，但是玻璃的我们讲抗拉强度跟抗压强度，我们看这两个比数值就差很多很多。理由就是我们讲的，玻璃的抗拉强度取决于它的缺陷，但是抗压强度跟缺陷没关系，就是我表面有缺陷，内部有缺陷，我受压的话，这个不存在裂纹扩展、应力集中的问题。所以玻璃的理论的抗压强度会很高，它可以到800兆帕，原来是我钢材，原来是我钢材。所以这个可能是出乎我们很多人的这个想象，对吧？我们一般想象玻璃碰就要碎的，但实际上这个这个玻璃如果纯压的话，它的强度会很高，但是抗拉的话就很低，对吧？抗拉很低，那么所以特别是用于结构设计强度的话，那么玻璃的抗拉强度你不能取得很高，不能取得很高。那么如果从这个意义上来讲，那抗压强度高对我们是没有意义的，因为任何一个结构构建它总是要受拉，可或者受拉或者受压，就是这个时间段受拉，那个时间段受压，它不可能永远受压或者不可能永远受拉。那么所以你只有很高的抗压强度，实际上对作为一个结构构建，这个玻璃材料还是很不利的，还是很不利的。那么从这个应力应变曲线来看，就是刚才我们讲是一种塑性比较好的材料，就是它的塑性比较好，就是在屈服以后它有很长的一个延伸段，就是抵抗变形的能力就有比较长的一个屈服平台，然后再进入这个强化段，最后破坏。所以一个钢结构的破坏的过程，它是一个缓慢的过程，是一个渐变的过程。那么这样的话，用于结构设计，特别是抗震设计就非常有利，它不会突然破坏，不会突然这个垮塌。那么如果用玻璃作为一种结构构建的话，它要坏的话是突然坏的，没有任何预兆的，因为它是一种脆性材料。那为什么讲它是一种脆性材料？主要是它受拉裂纹会突然扩展，会受纹扩展，那么一下子就把玻璃就拉断了，所以它是一种突然破坏的一个情况。那么玻璃的类型，我们讲一般的玻璃叫浮法玻璃或者退火玻璃，这个退火玻璃跟浮法玻璃是指的同样的玻璃，就是我们通过浮法生产线加工出来的。那么这个浮法工艺是60年代以后才有的。那么广泛用于结构的玻璃是叫钢化玻璃。那么什么叫钢化玻璃呢？实际上钢化玻璃它是一种施加预应力的玻璃，钢化玻璃所以又称为这个预应力玻璃。那么怎么样这个来产生这个预应力呢？也很简单，玻璃上下表面加热，就是整个玻璃实际上它是均匀加热，加热以后然后突然之间在玻璃的上下表面在喷这个冷空气，那么使得上下表面快速冷却。那么在上下表面冷却的过程当中，基本上在加热到熔融状态或者半熔融状态，然后上下表面再喷冷空气，使得它上下表面快速的这个冷却的过程是一个收缩过程，因为我们热胀冷缩，对吧？在熔融状态或者半熔融状态，它一受冷以后，上下表面首先受冷会收缩，那么在它收缩过程当中，因为它处于可以自由收缩的熔融状态，所以内部是随着它的上下两个表面一起收缩的。那么等到上下表面收缩硬化以后，内部再慢慢开始降温，内部降温的时候它也要收缩，等到内部要收缩的时候，上下表面已经固化了，它会阻止你的收缩。所以在内部收缩的过程当中，它会给上下两个表面施加压应力，对吧？会施加压应力，因为我要收缩，你不让我收缩，我强迫收缩，上下两个表面就产生压应力了。那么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那么你要收缩的时候，我上下两个表面不让你收缩，那么所以内部肯定会产生拉应力，所以最后形成了一个自相平衡的，上下两个表面受压，当中受拉，这样一个应力分布。那么运力分布是它是自相平衡的，是自相平衡的。我们这个拉压应力的面积加就是等零的，相等的，是自相平衡的。那么玻璃如果有了这样的运力以后，我们讲这个玻璃的结构性能会得到大大的改善。什么原因？这玻璃一般来讲表面的曲线要远远大于内部的曲线。玻璃不管你哪一面受拉，在弯曲和在中间它会受拉，或者在均匀和在中间它也会受拉。那么上下两个表面它曲线很多的表面，它有个预压应力，它可以抵消你的很大的一部分拉应力。等到你的拉应力超过这个压应力以后，再受拉，然后才会使得曲线表面的曲线产生这个裂缝的扩展，最后导致玻璃的破碎。所以，这个这样的一个应力分布就会使得玻璃面板的强度得到了大大的提高。提高的量级就是说，能够抵抗这么大的拉应力，超过这个应力以后再玻璃才会表面才会真正的受拉。
所以钢化玻璃跟一般的退火玻璃或者氟化玻璃比，它的强度得到了很大的改善。不是通过改变它的化学成分，而仅仅是给了它上下两个表面以及内部施加了一个这个拉压分布的一个晕裂，这是就是钢化玻璃的一个原理。那么钢化玻璃如果破碎的话，它会呈现这样一个每个玻璃很细小的玻璃碎块。什么原因？因为它上下两个表面有很强的晕裂，预压晕裂。那么一旦表面某一点发生这个裂缝的扩展，色纹扩展以后，它整个应力一下子释放掉了，整个表面的两边的预压应力一下子释放掉了，整个表面一下子会裂缝同时开展，所以就会碎成很多很多小碎块。那么这样的破碎是对于结构来讲，对于建筑物的安全性来讲是很好的。就是我如果玻璃在空中，比如我一个高层建筑在100米的高空，它突然因为某种原因这样爆裂了，掉下来，它是一个小碎渣掉下来，不会危及人的生命，对吧？如果是整块玻璃掉下来，那碰到任何东西都会，碰到人肯定要把人扎死，对吧？所以这是钢化玻璃。那么半钢化玻璃的工艺是同钢化玻璃类似，只不过它这个加工过程的温度比钢化玻璃要稍微低一点。那么所以它最后的破碎的样子就这个样子，碎块会比这个大，会比那个钢化玻璃要大很多。那么如果是一般的氟化玻璃，我们都有体验，就像我们这样用的玻璃，你给它碎，它一块块碎的很大的片，对吧？如果在空中碎了以后掉下来，肯定会碰到，会造成生命的这个损失。那么在玻璃幕墙里边大量用的除了这个我们单层的玻璃、单块的玻璃之外，还有比如说像夹层玻璃是用的很多的。夹层玻璃像是通过 PVB 的这个夹层把它两块玻璃粘在一起，粘在一起以后，那么 PVB 它这个夹层的厚度一般是一层是0.38，那么一般来讲两块玻璃之间的 PVB 夹层至少是两层，就0.76毫米厚。两块玻璃当中加两层夹层以后，经过这个我们叫深加工，再经过加热，在12帕的压力下维持6小时，然后出来以后就成为夹胶玻璃了。那么这个夹胶玻璃的优点，它两块玻璃for testing talk I think。你任何一块玻璃碎的走动的人或者碰到人的可能性还比较小，所以我们在屋面上用玻璃的话，必须用夹层玻璃。那么如果是几块夹层玻璃加在一起，比如三块玻璃也可以加在一起，那么这样的夹层玻璃它甚至于可以抵抗子弹的这个冲击，因为这个玻璃的这个强度啊就会得到很大程度的提高。那么这是夹层玻璃的做法。那么做夹层玻璃的单片玻璃，它可以是氟化玻璃，可以是钢化玻璃，可以是半钢化玻璃。但是钢化也好，半钢化也好，它都是通过一般的氟化玻璃深加工得到的，所以肯定是价格要比氟化玻璃贵。那么在结构上用的时候，你当然可以两块都是钢化玻璃来做夹层，那么也可以用一块钢化一块是氟化普通玻璃来做夹层。那么我们讲玻璃的板的厚度，玻璃板的单板的厚度一般有3毫米、5毫米、8毫米，8毫米已经不薄了。那么如果几块玻璃加在一起，这个整个玻璃面板就会比较厚。那么第二种用的是中空玻璃。那么中空玻璃它是两块玻璃当中有个空气隔层。那么如果讲夹层玻璃是为了结构的作用的话，那么是就是防止玻璃破碎以后掉下来能够会砸伤人，或者提高玻璃面板的整个强度的话，那么中空玻璃更多的是为了建筑上面的考虑，因为中间有个空气层以后，它对建筑物的那个保暖隔热性能以及隔音性能都会有很大的提高。比如说我们一个玻璃幕墙，在地面的话，你大家有经验，你在这儿讲话外面肯定听得见，对吧？如果你用了中空玻璃，它会好很多。所以现在很多民居居民住宅，你买了房子可能这个你的窗户都是单层的，那么你会找个公司去把它换成夹层的，会换成中空的，换中空以后它的隔音性能就会好很多。但中空玻璃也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因为做中空玻璃的时候，它是在里边冲击空气最后密封起来的，所以它里边的气压跟外大气的气压是相等的。你在上海做了这个中空玻璃，然后运到西藏去用，那么西藏它外面的大气压力比较小，就会产生
气压强了，它会把玻璃吐出来。运到西藏以后，你看这玻璃全变成这个样子。如果同样的，如果在西藏做了玻璃，中空玻璃，再运到上海来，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因为你外部的大气压强比较强，所以把玻璃会压进去，压进去。那么除了这个夹层中空之外，那么结构上还用到很多防火玻璃。那么防火玻璃它主要做玻璃隔断的，做玻璃隔断的。那么我们上次课也简单提了一下，我们讲做一个玻璃幕墙，不能整片的墙都是防火玻璃，因为防火玻璃它一般它要用钢化玻璃，甚至于比钢化玻璃再进行深加工处理，它的强度非常高，它是扎不碎的，这个强度高到什么程度就扎不碎。所以防火玻璃一般做隔断，做隔断就是高层建筑里边。我这个房间现在是基于性能的防火设计师要求，我这个房间这个区域着火了，我这个火不能蔓延到另外一个区域去，那么这个防火玻璃就用于这个地方做隔断。那么它一般能够维持几个小时，就是你烧它几个小时不会有问题。那么其他一些特殊的一些建筑玻璃，包括磨砂玻璃，大家生活当中能看到很多，包括这个陶油的玻璃，对吧，这个都是跟结构没有很大关系，主要是用于建筑上的这个效果。那么另外就是说弯曲玻璃，弯曲玻璃有两种，一种叫热弯，一种叫冷弯。那么热弯的话，它要加工到600多度，那么使得玻璃处于半融化或者软化的状态，然后再给它按照你的形状的要求热成这个玻璃。那么最近几年冷弯玻璃也开始得到了一些尝试。什么叫冷弯玻璃呢？因为同热弯玻璃比，冷弯玻璃肯定要便宜很多，就热弯玻璃你要加工嘛，要烧到600多度然后再去弯，对吧。那么又涉及到一个成品率的问题，就是你做一百块玻璃，可能另外9块就做坏掉了，你成品率就90%，对吧。那么冷弯玻璃就相对好一些，冷弯玻璃像因为我们讲钢化玻璃的上下表面会淤压应力，所以它可以受弯，下面不受拉，一块平的玻璃它可以压成这个样子。那么在建筑物表面你要做一个弯曲的玻璃，我就可以直接拿钢化玻璃来弯，弯完以后我就给它固定起，那么这个平的玻璃就变成弯的玻璃，我就固定在建筑物表面上。那么但这个用的不多，但是在国际上这2年也做了很多这方面的尝试，也取得了比较大的成功。那这是关于玻璃面板，因为上次课也提到一些，所以这次课先给大家讲这个比较快的一个回顾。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铝合金的材料，铝合金的材料跟钢材比它要复杂很多，就它种类很多很多。就是我们刚才结构用的钢材刚刚讲了 Q235 Q345，它主要是这个根据强度来分的。那铝合金的这个品牌也很多，那么结构上常用的我们讲主要是34号跟31号这个锻铝，一般称6061跟6063，这2年用的很多。那么6061、6063它只是一个代号，另外它还有一些像比如说会很多这个用的材料里边会告诉你我要用6061 T5或者 T6，这2类是用的比较多的，或者6063 T5 T6。 T 的意思就是它是一种热处理的，是热处理以后的，也通过热处理以后这个达到一个它品质稳定的这样一个代号。那么什么叫铝有2类，一类叫锻铝，一类叫铸铝。那么锻铝是锻出来的，这个锻打这个铝的形材，铝的这个铝垫就会比较材料比较致密，因为你经过这个锻打的工艺会比较致密。那么铸铝的话，它是做一个模具，然后把这个沸腾的铝水倒进去以后，它冷却以后就是成为一个铝垫。那么铸铝的话，我们讲一般不能用于结构材料，因为什么，铸铝的话它不能保证材质的致密性，它可能里边铸出来的嘛，里边可能有空隙等等。那么锻铝的材性比较好，所以我们国家规范规定铝合金的结构用材一定要用锻铝。那么玻璃幕墙它当然作为一种结构，对吧，所以它也要用锻铝。那么常用的，我们因为这个比较复杂，铝合金有我们很多装饰工程里边也用铝板，它这个代号有 F 啊 O 啊 H 啊，这个都主要是根据加工不同它来划分的。那么我们要记住的就是说，我们结构上用的铝，首先是锻铝，不能用铸铝，这是第一个概念。第二个概念就是，一般用6061 T5或者6063 T5、6061 T6或者6063 T6，这是常用的这个结构铝。那么其他一些很多铝板，它可能用于装饰的，那不能在结构里面用的，它会很软。那么看一下铝合金的这个性能，前面我们跟已经有过一个比较，那么再看一下就是几个主要的这个性能。那么刚刚讲过了，这个重，也就是它的密度大概是钢材的1/3，弹性模量大概是钢材的1/3，那么强度可以到200多，对吧，这是这样一个概念。那么另外它的线膨胀系数也是不一样的，对吧，那个熔点它是600多度就不行了，那么钢材到600多点以后它才开始弹性模量才开始降低。那么
实际上就是对我们结构设计最重要的就是，或者是将来在选择在一个我们讲主体结构用铝合金的还是比较少，因为它一方面比较贵，另外一方面强度比较低。但是这个维护结构，像玻璃幕墙结构里边，很多情况下要用到铝合金结构，但有时候也可以用钢来做。那么你在选择材料的时候要有这样基本上这样一个概念，所以它的密度是刚才的三分之一，弹性模量是三分之一，但是它的热膨胀系数是刚才的两倍。那么这样的话，就是你同样的升温或者降温下，它的变形会比较大，会比钢结构会要大一些。另外铝合金材料这个它的 sigma 一平曲线应力应变曲线跟钢材不一样的，钢材是一个平台的，是理想弹塑性材料，然后有个那么铝合金它是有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应力的一个上升段，应力上升段，所以它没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屈服的平台，很明显屈服平台。所以我们讲铝合金，首先它是线性变形变到这个位置，然后开始进入一个非线性的一个这样一个弧段，然后进入一个强化段。那么跟钢材不一样，钢材到了屈服点以后，然后开始就这个平台，对吧？那么在强化段，那么当然我们不能取自这么大的这个强化段的最高点来作为它的实际强度，那么这样就我的结构就会变形会很大很大。所以一般取我的，比如我卸载到了这一点以后，卸下来看它的残余应变，一般是0.2%这个地方对应的残余应变的这个值，我取为它的这个屈服强度，然后按这个屈服强度来进行这个类似于刚才的屈服强度，再来去计算它的这个这个实际值，这是标准值，再来去计算它的实际值，那么然后再来进行那个结构的设计计算。这是铝材，那么也是那钢材我们就不讲了，因为钢材跟钢结构是完全一致的，对吧？就是我们 Q235 Q345 这些钢。那么不锈钢呢，大家看到很多，就是很多都用于装饰性的材料里边看到很多不锈钢，那么但是在幕墙里边它是作为结构材料在用，那不锈钢它主要是在钢里边加入了一定比例的烙元素跟镍元素等等，那么使得它在表面生成一个氧化层，那么表面生成一个氧化层来阻止锈蚀的发生，所以我们讲不锈钢它本质上是一种钢，只不过它表面有烙镍元素等等组成了一个氧化膜层，那么内部的钢就锈不起来了。那我们看这个中法中心它也是我们，它不是不锈钢，它本身一看就是锈钢，对吧？锈的钢。那么中法中心它用的就是叫耐腐蚀的钢，叫耐腐蚀钢。那么它这个原理跟不锈钢是一样的，它不是通加烙，不是加入烙镍这样的元素，它进行了表面的一些其他的方法处理，那么使得表面首先锈蚀，表面生成一个锈蚀层而不是氧化层。那么这个锈蚀层它不会往里深入，它会防止你的锈蚀的进一步深入，所以它看起来是锈的钢，实际上它也是一种耐锈的钢，它不会它会耐久性会非常好。就一般钢材你如果是不做表面处理的话，可能放在外面10年就坏掉了，就锈光了，但是你用那个耐腐蚀钢它可能30年40年没问题。那么当然不锈钢也不是绝对的不锈的，你表面氧化层破坏以后它还是会锈。那么关于不锈钢，我们有很多国家标准，比如说不锈钢的棒，这个有国标，那么包括冷轧钢板也有国标等等，里边有很多它的排号跟铝合金一样的，它很复杂，排号很多，因为它这个元素烙元素镍元素稍微有点不一样，它就品牌很多。但结构上用的我们基本上就是说就是种类还是很少，种类不多的。那么就它本质上因为是一种钢了，就是加入一些元素而已，所以它的也具有比较好的强度跟比较好的塑性变形能力。那么在点子式玻璃幕墙里边拉杆拉锁等等就是得到了非常广泛的应用。那么它的设计强度呢，就是我们因为没有做过非常深入广泛的研究，那么在规范里边就是取了这个就伽马系数，它的这个强度的这个强度的系数，风向系数取了1.15。那么我们知道钢结构的材料是 Q235 它是它的标准值，那么实际强度是235除以一点，大概1.1左右吧，1.00891.09几这样，那么是215或者205，对吧？在普通钢结构是215，就是除以一个系数以后变成215。那么铝不锈钢因为我们研究不多，所以把这个系数呢取得稍微大了一点，那么强度标准值都可以在国标里边都能查到，这是关于不锈钢材料。那么铝合金也好，不锈钢也好，它本质上还是一种金属材料，它跟钢材还是比较
接近的。那么前面讲的玻璃面板有很大的不一样，拉压性能完全不一样，对吧？那么胶也是大家没碰到过的。这个胶的话，这个可能你没有学过，没接触过玻璃幕墙，你根本不知道什么叫胶。那我们讲这个在玻璃幕墙结构当中，这个胶有三类，一类叫结构的胶，结构封闭，密封胶实际上是结构胶；第二类叫建筑密封胶，有时候就是我们也经常简称这个结构密封胶，简称为结构胶；建筑密封胶简称为密封胶或者耐候胶。那么还有防火的密封胶等等。那么常用就最常用的当然主要是结构胶跟密封胶。那么从这个名字上也能看出来，所谓的结构胶是指能够起结构作用的，也就是说我把玻璃板粘在铝合金上面，它是起结构作用的，它要承受相当大的荷载，使得玻璃跟铝连为一个整体。所谓的密封胶，建筑密封胶就是它的结构的功能不是很重要，主要起密封的功能，就不让水渗进去，不让风漏过去，这个叫密封胶。那么我们有时候在很多超市里边能买到的胶的话，都属于这个建筑密封胶，对吧？这个结构胶还是专业的，这玻璃幕墙专用的这个胶，因为它要承受很大的力。那么结构胶我们是指能够传递比较大的静力荷载、动力荷载，并且在使用环境中长期可靠工作的这样一个结构件的一个胶基技术。那么结构胶的工作原理实际上它是靠两个，一个化学力，一个机械咬合力。我们看一下这个胶的表面是这样一个东西，你把它剖开，就是把它硬拉开来以后，它是这样一个东西。所以它能够结构胶的能够把玻璃跟铝粘在一起，或者把玻璃跟玻璃粘在一起。那么它实际上是两方面，一方面是这个化学的这个粘附力，另外一方面是上有点的，你把它微观结构展开来看，它就是一个虚状的，这个一个倒钩状的，就是从微观角度来讲，它会通过这样一个虚状结构把你的结构部的表面能够咬合住。所以它是这个工作的原理，但这个非常复杂，但是总体上可以分为这个化学的吸附力跟这个机械的咬合力两方面。那么当结构胶挤出来以后，在我们讲打胶，玻璃幕墙里面经常讲打胶，打完胶以后，它在吸收空气水分以后，它慢慢会固化。那么我们国家规范呢规定，大家一看用到胶就会知道胶有个什么问题呢？胶它会老化。所以幕墙规范里边实际上是规定在这个玻璃幕墙里边5年要检查一次结构胶或者密封胶的老化问题。但是实际上这个当然我们有专业的检测机构来检测它的这个胶。那么通过什么办法呢？也就是说我把它用了5年以上的胶把它割下来一块，然后拿到实验室去再去测试它的这个强度。那么这个胶的作用在玻璃幕墙里边，结构胶的作用就相当于我们在钢结构里边焊接的作用，就是我把两块板焊在一起，就是靠焊接技术，就是通过不同的焊接方法把金属融化，然后让两个东西焊在一起。那么在玻璃幕墙里边，我不可能把玻璃融化再把铝融化，对吧？那个没有这个办法的，所以我只能通过胶接技术。但它的这个功能实际上相当于我们的连接，就是焊接连接或者螺栓连接，它是一种连接技术。那么所以从这个意义上来讲，这个我们要验算在结构设计的时候，就像你钢结构里边要验算焊缝强度一样，我们要验算胶的强度。胶它可以是抗拉强度，可以是撕力强度，就相当于抗剪的撕力强度。那么胶本身有弹性磨量，有硬度，有恢复能力。那么我们计算的时候，这个对于抗拉强度要验算，对于撕力强度都要进行验算。那么规范里边都提供了相应的公式给大家来验算。那么这个是关于第二章的部分。那么因为一部分是我们上次已经讲过的，所以简单比较快的讲一下。那么接下来因为我们今天这个课已经是第三次课，那么第二次课因为我们没有放掉了，没有上，所以前面部分简单给大家讲一下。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讲到这个荷载和效应组合。那么在这部分里边主要是讲这个玻璃幕墙的荷载跟作用，以及它的效应组合怎么组合。这个荷载跟作用同我们建筑结构里边类似，我们讲建筑结构的荷载主要是横载、火载、风载、地震效应，对吧？温度效应等等。那么玻璃幕墙它我们讲的玻璃幕墙既然是墙的话，它一般是指竖直的这个墙面，竖直的墙面。那么同建筑物来比，它首先它是竖直的，其实它又是一种我们讲它是一种维护结构，所以它的荷载以及它的荷载作用效应效应组合都要比一般的建筑结构要简单。那么
关于核载的话，那么首先是横载，横载是任何不管你维护机构也好，主体机构也好，肯定是要有横载的。那么横载的计算怎么算？当然你可以把一片幕墙把它所有的零部件的自重度算出来，比如说把它的玻璃，你是用的普通玻璃还是夹层玻璃还是钢化玻璃？因为这个我们前面已经看过了，玻璃本身，这个夹层也好，钢化也好，半钢化也好，它还是在玻璃元件上做深加工，所以没有改变它自身的一些化学的成分。所以它不管你是什么样的玻璃，它的密度总是一样的，密度是刚才的三分之一，差不多是25.6，比如说对吧，25.6每立方米千牛，那么这个很明确。那么你在一个幕墙里边，因为我们前面是浪费了一些时间，所以我们不上课了，不下课了，然后大家有什么需要出去活动一下，就是可以走，好吧，我还是继续讲下去。那么待会儿提前个5分钟我们接着下课。你可以把一个幕墙里边把它各方面的成分拆开来，玻璃归玻璃，铝合金铝的梁柱归铝的梁柱，或者连接件归连接件，每一样都算清楚。那么这样的话，你就可以按照材料来分，是吧？各种玻璃它都是密度统一的，铝合金的密度也统一的，钢材也统一的。那么在玻璃幕墙里边用到很多矿棉、玻璃棉、岩棉等等，那么这个规范里边都给了相应的数据，你可以去算。但这样算出来会应该虽然比较麻烦，但是比较精确。那么在工程设计的时候，有时候不需要那么精确，所以规范里边又给了一个这样的参考核载，就是说，就像比如我们核载经常讲，楼面的核载每平方米什么250公斤，对吧？等等。那么玻璃也是一样的，就是它会给，就是比如说夹层玻璃，你如果用了中空或者夹层的玻璃，那么也就是说基本上是2层左右的玻璃，你可以按照面核载每平方米500牛，就是每平方米50公斤这样去估算，就这个玻璃整个玻璃幕墙一个平方米是50公斤500牛。你按这样去算，这个8×9=10。你如果把它玻璃拆开的铝拆开的去算下来，差不多。所以如果只算成平方米，如果是单层玻璃就400公斤，每平方米400牛。如果是双层的，是中空玻璃的这个一般的玻璃幕墙，你可以取500牛。那么大家看这个双层中层单层怎么只差100牛啊？因为你不管是双层还是单层，我的铝的力挺跟衡量，差不了太多，对吧？这个重量也很大，还有一些连接件，所以一般取可以这样来取，就是说，所以你在计算一个玻璃幕墙的时候，你可以特别算在计算一般的玻璃幕墙的时候，你可以就初步设计的时候，你就可以这样去估幕墙的一个平方米大概是500牛或者400牛。当然如果你最后调整完了，设计完了以后，你再可以再算一下，按照前面这个表格再算一下，再按照这个表格再算一下，是不是符合这个基本上在这个范围内，对吧？这是关于自重。那么玻璃幕墙里边，就是如果是幕墙的话，就是垂直的幕墙的话，我们讲是没有核载的。什么叫核载？我们楼面有核载，这个楼面有核载，屋面有核载，因为你要人经常上去走的，对吧？像我们在这上课，那么都是核载，对吧？你走了就没了，来了就有了，那么都是核载。那么墙面的话，你人爬不上去了，对不对？所以墙面是没有核载的。这个是很好理解，墙面是没有核载的，所以我们讲横活风地震。那么对玻璃幕墙来讲，活是没有的，除非你是把玻璃幕墙这个本来是竖的这样一个幕墙都竖的，你把它横过来做成这个我们这个天花顶了，做成屋顶了，那它肯定要考虑核载。那么所以幕墙的设计，如果是竖的幕墙，什么叫竖的幕墙？就是正负75度，离地面75度，也就是正负偏15度，这个都按幕墙来考虑，都不考虑它的核载。那么超过75度，变成占一个斜面了，那么你就不能按幕墙来考虑它了，你就必须要按一般的建筑结构来考虑它，就核载要加上去了，那么如果是风载的话，那么风载它跟主体结构也不一样。我们先看一下这个，我不知道能不能放出来，先看一下我们这个幕墙的承受的风的这个作用。幕墙的风压变形性能，是指建筑幕墙在与其垂直的风压作用下保持正常使用功能，不发生任何损坏的能力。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幕墙这个风啊，它是两向的，它可以这样吹过。幕墙的风压变形性能，是指建筑幕墙在与其垂直的风压作用下保持正常使用功能，不发生任何损坏的能力。所以对幕墙来讲，它就是两个方向的风，一个是压，一个是吸。如果是建筑物的话，我们讲一个特别是一个空间的公共建筑，它要考虑15度、15度、30度，考虑各个方向的风向。那么对幕墙来讲很简单，就是风压风吸，对吧？风压风吸。
那么另外幕墙的风荷载的这个计算，我们原则上都遵循了这个建筑结构荷载规范的规定，这风荷载怎么取。那么风，如果大家学过这个荷载的话，或者学过建筑结构设计的话，这风荷载的计算公式应该很熟悉。这个风荷载的标准值等于它的一个贝塔系数，是风正系数。如果你用贝塔微表，是风正系数，乘 μs 乘 μz 乘 W0 是基本风压，上海地区是零点五五，基本风压。然后 μz 是高度系数。那么高度系数就是说我们应该有这个生活体验，我站得越高，风力越大，对吧？所以高度系数，高度系数的分布，高度系数的分布就是这样一个分布。一个高层建筑，它的风是基本上这样一个分布，越高风压越大，对吧？这个叫 μz， 对吧？这个叫 μz。那么什么叫 μs 呢？就 μs 的话，就我们前面看到，这样压过去是正风压，这样是负的，所以它有正负之分。那一般来讲，我们如果风这样吹，我这边是一边幕墙的话，风这样吹过来，那么这边这一面受压的话，一般是0.8，这边受吸的话，它两面都要受力。风这样吹过来，我是一块板的话，我就这样一块板的话，如果风这样吹的话，这面的风压是0.8，这面的风压系数负0.5，就是它是往这边吸，这边加起来是1.3，一般是这样。那么这个我们讲风的流动就像流体力学，就如果你水流过来跟风吹过来是一样的，都是流体力学的范围。那么这个对一块板来讲就0.8、0.5、负0.5。如果是斜坞面的话，那么你这样风吹过来，那么它这个规范里面有明确的系数，就是你不同的系数是正的还是负的，还是多少，还是0.几，对吧？都包括1.几都有可能。那么对幕墙来讲很简单，一般来讲 μs 就是它的体型，我们叫体型系数 ，μs 体型系数，这个叫0.8，1.5。那么风这样吹过，你要考虑这个方向的力，就是加起来是1.3。但如果你是这个幕墙是一个封闭的建筑物的外墙，那么风如果比如说我们这面墙，风往这边吹的话，我室内就没有风了，对吧？只有室外，室外的风多少？正0.8，对吧？所以要考虑正0.8。如果风往那个方向吹的话，我室内也没有，外面受吸力的话也是负0.5，就是负0.5，就负0.5。所以这三个系数的物理概念意义很明确，这个是体型系数、高度系数，这个基本不一样。那么接下来这个贝塔 z 是什么东西？我们对建筑结构来讲，贝塔 z 叫风正系数，风正系数。就是考虑风是一种动态效应。如果你把风的时程画出来的话，实际上风它是一种平均风，然后它会脉动。我们人也会感觉到，你站在这风一阵阵的，对吧？所以风是一种脉动，它跟时间的关系，这个是真是 W 的，跟时间的关系它是动的。那么这个贝塔 z 是什么概念呢？就是说我如果是一个结构物，它本身也会震动。我一个结构当然会震动，比如说像我这个话筒的话，我随便弹一下，它会一直动，一直动，对吧？会震动。那么风也是一种动力效应，也是一种动力荷载。那么风吹到一个结构上，弹性结构又在震动，风又在震动，所以它会产生一个动力效应。这个动力效应肯定是放大的。所以我们这个贝塔就叫风正系数，就是考虑了脉动风作用在一个弹性结构上。它不是静力荷载，是个动力荷载。那么动力荷载它肯定是个放大系数，它一个最后总的风压系数，它标准值是贝塔 z， 贝塔 z 是要乘1.几，是1.几的系数。那么这是对一般建筑结构都是这样一个概念，所有的风荷载的表达都是这样表达。我们做实验要做的，这个 W0 是国家规范规定的，上海地区的基本风压，北京是北京的基本风压，西藏是西藏的基本风压，然后没有 S 没有 Z 它是高度系数，高度系数。贝塔 z 要计算的，根据结构物的自振周期不一样，它的这个风振系数是不一样的，但是都大于1.0的，它是一个动力放大效应。那么幕墙属于一种维护结构，维护结构里边我们公式的形式完全一样，但是这个系数不一样，这个叫贝塔 gz， 贝塔 gz 跟贝塔 z， 这个叫正风系数，这个叫正风系数。建筑结构里边一般贝塔 z 叫风正系数，这两个概念是不一样的。形式完全一样，风荷载的计算形式完全一样，但是它的概念完全不一样。什么叫正风系数呢？就是考虑到你玻璃幕墙，你在一个建筑物的外表面上，玻璃幕墙有很多支撑，所以它的支撑之间的跨度很小。就是玻璃幕墙，我们讲这个柱子，每根柱子跟那个主体建筑都要有连接的，我们的第七课讲过，对吧？都要有连接，所以玻璃板是支撑在两个铝的柱子当中，那么所以它是很这个跨度很小很短。那么也就是说，
主体结构是有弹性振动的，但是我这个作为维护结构，作为这么一面墙的话，它本身的弹性跨度很小，所以它基本上你可以认为跟风比啊，它的这个周期啊是很小很小的，所以风跟它的共同作用几乎是没有的。所以这个正风系数什么概念呢？就是我就是风本身是最大的风加在你这个上面，我们 W 零是我基本上是平均风，对吧？就差不多平均风的概念。那么，但是我最大的正风可能不止平均风，所以我们这个叫正风系数是考虑最大的风的这个一个系数。那么跟结构部的本身的正风是没关系的，我只跟你这个场地有关，跟你这个地貌有关，然后跟风的这个最大的风的风压正风有关。所以这个系数比这个系数要简单，它跟建筑物的自身的动力特性有关系。所以它说你要考虑建筑物自身的动力特性，这个影响跟风的相互作用。所以它基于就是认为我这个结构不动了，你这个风吹过了啊，一阵一阵最大的阵风，你就要成为系数，这个叫阵风系数这个概念。那么也就是说，这具体来讲，就是它的瞬时风压的峰值跟十分钟平均风压，我们基本风压是十分钟的平均风压。就是我量了很多很多十分钟，就按十分钟一取，十分钟一取，最后取了一个基本风压，就 W0 这个平均值。那么正风系数就是说我是一天下来或者几年下来，我最大的一个风压的值除以一个你的平均值，十分钟的平均值，是这个就叫这个正风系数。所以它跟建筑物的动力特性没关系，只跟你的当地的情况地貌有关，跟地面的塑造度有关。那么计算公式也很简单，规范就给了一个计算公式，我们这些计算公式里边都跟结构物的自振的特性没有关系的。比如 K， 它就你这个建筑物所在的地面塑造度是多少，对吧？它是跟塑造度有关 ，A、B、C、D 四个塑造度，它就取不同的系数。没有 F 是一个脉动系数，主要是跟风本身的脉动系数。那么根据国内外的资料，那么它是这样一个表达式。这个表达式里边只跟阿尔法有关，跟阿尔法有关。那么 Z 是建筑物的高度，那么阿尔法也是跟地面塑造度有关，所以它只跟当地的地貌有关。那么我们贝塔 Z 的计算就很复杂，贝塔 Z 的计算严格来讲，它是跟你的建筑物的周期是有关系的。你建筑物如果动得很慢很慢，周期跟风很接近，那么贝塔 Z 叫很大。那么你建筑物基本上不动了，刚度很好，那么差不多就是跟我们正风系数概念就接近了，就是说对吧？就是考虑建筑物，就是考虑风的最大值。所以我们看这两个公式是形式完全一样，但是它的。含义是不一样的，这个是用一般主要什么结构，一般建筑结构的公式，这是用于我们维护结构的。因为维护结构就是建筑物的一张皮，对吧？就是把建筑物包起来。那它这张皮跟建筑物之间肯定有很多很多连接点、支撑点，所以考虑它本身在这个支撑点范围内跨度很小，这个建筑这个维护结构本身它不会震动，是这样一个概念。那风声系数要考虑，那么怎么取？那么风声系数将原理大家很简单，是要考虑动力风跟风结构振动本身的相互关系，但是实际上这个非常复杂，这个东西非常复杂。到目前为止，我们研究工作做了很多很多，论文做了很多很多，但是我真正拿一个结构说你这个风声系数怎么取，到目前为止主要是对高层建筑或者高层建筑。就是相当于一根悬臂杆，那么它这个比较明确，计算公式比较明确，规范里面给了明确的计算公式。但是对于一般的建筑结构，比如说我们空间结构，这个一个跨度很大的一个空间结构，风筝系数怎么取？这个到现在为止还没有非常非常实用的成果。那么我们讲对于玻璃幕墙，对于玻璃面板计算的时候，你是用的正风系数，因为玻璃面板它支撑在支撑结构上，面板本身是不考虑风振的，只考虑正风。但是如果我支撑面板的结构是一个行架钢结构，那么这个行架钢结构设计的时候，你就不能按正风系数来设计。行架钢结构本身它的风荷载作用在它上面风荷载，它就是结构了，你要考虑它的振动。那么所以我们对于幕墙里边，在设计支撑结构的时候，就是包括钢行架也好，拉索也好，就我们第一节课讲了很多形式，设计支撑结构的时候要用风振系数的。所以这是两个概念。我们讲正风系数主要是用于设计玻璃面板，它是维护的，但是如果是实际铝的这个横梁立柱，你也可以把它作为维护面板、维护结构。如果是一个很大跨度的一块玻璃，它支撑在这个很大的钢的
这个支撑结构上、钢行架上或者拉锁这个钢行架上。那么钢行架本身的设计，你就不能说用中锋系数，还是要按一般的结构来说，要用风振系数。那么这个时候风振系数怎么取？到目前为止基本2.0左右。你不能取得太小，你不能说取1.5，这个好像低了一点；你不能取2.5，又高了一点。这个道理论的依据并不强，2.0基本是拍脑袋拍出来的，就是基本上取2.0左右就行了。那么，现在一般提出来说，拉杆拉锁结构风振系数取1.8到2.2，然后跨度15到40米的时候，那么缩杆体积跨度15到40米已经很大了，对吧？那么取2.0到2.7，在基本上我们一般工程里边用的比较多的就是2.0，那么这是对幕墙来讲，不包括其他大型结构。实际上任何大型的空间结构风振系数怎么取都不知道，规范也没有明确规定。那么一般来取，在这种情况下一般我们就取1.8到2.0，2.2，或者你偏安全取2.2。所以这个工程上就这样在用，但是你要说它有多少理论依据，很少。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就是一般这种结构受到的核载就是横活风地震，对吧？温度。那么活载没有的风，它跟玻璃面板的计算要用正风系数，跟建筑结构不一样的。那么对玻璃面板的支撑体系，它也用风振系数，只被玻璃面板用这个正风系数，以及玻璃面板或者是像明框幕墙、暗框幕墙等等，那么你可以都用正风系数。那么对于这个其他一些比较复杂的幕墙，它的支撑体系都是钢结构或者其他空间结构的话，那么支撑结构体还是要用风振系数，那么一般取2.0左右。那么接下来看地震。地震的计算原则我们都讲得很清楚，就是现在我们国家抗震设计都就是在多余地震下结构不坏，就是小震，所谓的小震不坏。中震我们国家建筑结构的来讲是小震不坏，中震可吸收，大震不倒，是这样的一个原则。就是残余地震就是小震，残余嘛就是小震，它不能坏。然后中震的话就是基本的地震中的中震的话，我们讲结构一般建筑结构要求是中震可以修。那么幕墙它是套这个准则的，就是说不应有严重的破损，一般只允许局部面板破碎，经过修理后可以用，这样就是中震可修。大震什么叫大震？叫罕遇地震，就是大震。罕遇地震下，不倒，虽然有严重破坏，但骨架不倒，骨架或者脱落以后就倒下来了，就是要发生这个生命损失，所以它还是遵循了这个原则。但是实际上在地震计算的时候，玻璃幕墙地震计算的时候要用的抗震计算方法非常简单，因为首先玻璃幕墙本身如果是这样竖着的玻璃幕墙，地震不重要的，我们讲玻璃就是一张皮嘛的，这主要结构这个地震效应比较厉害，所以地震效应在玻璃幕墙里边往往是不起控制因素的，不起控制作用的，你算下来它的应力很小，根本不起控制作用，所以它计算的时候就相对比较简单，我们讲都是用的等效距离方法，而且非常简单，就是不像我们在框架结构，特别是在高层建筑里边，抗震是个最主要的因素，起控制作用的，所以它的计算设计构造非常复杂。但是幕墙的抗震计算非常简单，就你按这个公式算就是的。它分两个，一个是随之于玻璃幕墙平面的这个地震力，就是这个方向的地震，就是你的作用跟风是叠加的，就这个方向地震。一个是平行于玻璃面板，一个是平行玻璃幕墙就这个方向，这个方向就考虑两个。那这个力的计算很简单，就是因为地震本质上是一种加速度，对吧？地面运动加速度，有加速度就会有力，所以地震的力实际上就是 m 乘 a， 对吧？我有个运动嘛，有个地面运动加速度，然后有质量，那么肯定就有惯性力，对吧？所以地震力就等于加速度乘质量，就是 f 等于 ma， 这个大家牛顿定律大家都知道。所以这个幕墙的抗震的地震的效应公式就这个公式，基乘阿尔法，基自重。阿尔法你可以理解为它就是加速度，它是一个这个阿尔法是个系数，规范里边给出来的一个地震影响系数，实际上就是加速度。贝塔一是一个动力放大系数，就地震效应的动力放大系数，然后除以 a 就是变成这个每平方米或者每平方面积多少力，对吧？所以它的计算很简单，但这个公式呢是只适用于这个90度或者75度以内的，就是说你这个幕墙必须是离地面正负75度，你就考虑这个方向的地震力就是按这个公式计算，然后规范都给了你，基你会知道的，对吧？重自重，然后阿尔法会查表查出来，然后除以面积，就得到每单位面积的这个力，然后这个力一般会比风荷载小很多，
成本再小很多。那么如果是超过75度了，那这个工程就不对了，你就不能就按一般建筑结构去考虑去设计算它的这个地震效应，不能用这个公式了，不能用这个公式了。所以我们讲幕墙是墙的话，基本上是限定在75度这个范围内，这个叫墙，超过了就叫凹面了，凹面结构了。凹面结构的话，你就不能就按一般建筑结构来考虑，包括我们的风的计算也要按一般建筑结构考虑，但你就不能用这个公式来考虑了。所以这个公式很简单。那么同样的，就是如果是这个方向的力，那公式类型是完全一样，就是一个集中力，它没有持续面积的，就整个一个考虑一个集中力。那么这个集中力主要算什么？对玻璃面板不起作用的，主要算它的连接件，就这层皮啊跟主体结构之间的连接件。你要考虑它还有一个这个方向，还有一个地震动一下，你把这个连接件戳坏了，剪坏了，所以它在计算连接件的时候要考虑这个公式。那么这个 A 就没有了，所以它这个集中力，因为算连接件你可以得到一个集中力，然后有多少个连接件你就除以多少，每个连接站加一个简历就是了，对吧？所以这个计算非常简单。那么不管你怎么算，一般它是不起控制作用的，不起控制作用的。那么接下来是温度效应，所以我们这第四，我刚讲的恒活风地震温度，这是一般的建筑结构的这个五个荷载，对吧？但是对于幕墙来讲没有荷载了，所以温度是第四个。那么温度，任何建主体结构都要去计算温度效应，温度效应在冷缩产生的温度应力会非常厉害。举个例子，比如说你如果设计一根梁，这根梁如果你两头支柱都做死的话，两头支柱都做死的话，你考虑它的温度效应，你给它个升温个20度，这个梁保证要破坏，拉压应力都非常高非常高，因为你限制了它的这个热胀冷缩膨胀，对吧？或者收缩，那么它会得到，如果你考虑一个升温，它要膨胀，你不让它膨胀，它就压应力。你考虑一个降温，它要收缩，不让它收缩，它就拉应力，这个拉压应力会非常高，就马上就超过你的强度。所以我们梁设计成减质量就不会有问题，设计成减质量一端固定一端可以动的，对吧？一端可以动的，或者你这个梁跟肯定放在一个结构上，放在比如说我们这个是柱子，这个柱子上面这根梁，你这个虽然是牢固连接的是钢结，但是我柱子温度作用下也会变形，所以它就释放了了，释放了了，它不会有温度效应，不会很严重。但是我讲这个意思就是说，温度的效应的这个应变伊普西隆等于阿尔法，就是它的这个系数，热膨胀系数乘弹性模量乘德尔塔 T， 这个折会非常大。阿尔法，弹性模量乘德尔塔 T， 这个温度的伊普西隆再乘阿尔法乘德尔塔 T 就是它的伊普西隆，再乘这个弹性模量就是西格玛，这个西格玛会非常大，会非常大。所以温度的效在结构设计里边，温度效应要计算，而且要通过一定的构造方式让温度应变释放了，不能让它完全约束住。完全约束住的话，任何结构都受不了，这个硬度会温度会非常效应会非常大。那么在玻璃幕墙里边也是一样的道理，所以我们现在规范里边规定温度效应玻璃幕墙是不计算的，不计算温度效应的，可以不考虑。这个什么原因呢？就很简单，比如说我们前面讲的玻璃幕墙的类型，框式幕墙，框式幕墙是明框的话是把玻璃镶嵌在框子里边的，对吧？镶嵌在框子里边。那么镶嵌在框子里边的话很简单，我只要让玻璃跟铝框有一定的空隙，我温度怎么伸缩变形，就这么大块玻璃它怎么可能变几公分呢？不可能，对不对？所以我只要有几毫米的一个缝，我就可以释放了。所以在玻璃幕墙里边，它是通过建筑，我们讲通过建筑或者结构的构造措施来解决的，不是去验算的，不要验算。但是常规的幕墙的所有的做法规范里面明确规定的，你铝框跟玻璃之间会有多少个空隙，你就必须有这样一个空隙。所以你明框玻璃它是通过这个玻璃跟铝框之间有个空隙，它会自动把温度都消除掉。另外大家就讲了，那么铝合金前面我们讲了它的热膨胀系数是刚才的2倍，对吧？那铝合金怎么办？铝合金我们第一节课给大家放了很多那个动画，就是连接件的动画。铝合金幕墙的框架跟主体结构的连接构造它都要可以动的，有一定的活动余量的，对吧？所以它没关系，它一动就是马上全部温度应力全部释放掉，它完全可以热胀冷缩，能够自由的热胀冷缩。就是我们这个主体结构外面是层幕墙的话，这个幕墙都是可以自由的伸缩的，相对于主体结构它可以有一定的变形量的。那么它的节点的构造也是规定它必须能够有一定的这个变形的量，所以它根本不存在温度效应，或者说温度应力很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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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现在国家规范规定是幕墙是不计算的。
那么我们国家用抹墙实际上也就是二十几年的时间，30年不到，对吧？三十年不到，改革开放以后才用的抹墙。所以在老规范里边，96年我们有本规范，03年有本新的规范，我们后面讲的计算都按照03年这本规范来讲。那么在老规范里边，96年这本规范里边，它都规定的温度怎么算啊，要考虑这个规定非常复杂，计算也非常复杂。那么后来发现这个没有用，没有任何意义，因为这个玻璃抹墙它的特殊的构造，特殊的这个连接节点的构造，这个实际上就不会产生温度效应，所以关于荷载荷作用。那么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荷载效应的组合。效应组合跟一般建筑结构是完全一样的，就是说比如说非抗震设计的玻璃幕墙，那么我们前面讲的它没有温度了，没有荷载了，实际上就是横风地震，就是横风地震，对吧？那么你没有地震的话就是横加风，那么这个 S 表示横载的这个效应， SWK 表示风载的效应，就是横加风，没有荷载没有温度，如果没有地震，那么就两个，有地震再加一个地震就是了，对吧？再加个地震。那么关于地震，我们前面还有一个就是忘了讲，就是贝塔一啊，贝塔一在规范里边是取5.0，动力放大系数取5.0，因为这个计算本身是很近似的。那么考虑到这个安全性取5.0，即使取了5.0，它仍然不起控制作用。那么这个公式都是一般建筑结构里边的这个效应组合的公式，对吧？效应组合的公式，横载。伽马其实是风向系数， Phi W 是风载的组合系数， Gamma W 风载的风向系数，这个我想大家应该知道。那么抗震地震效应里边， Phi 一是地震的组合系数，这个是风向系数。那么横载我们讲它组合系数横载是1.0了，对吧？所以它没有组合系数，它只有风向系数。风向系数建筑结构规范是明确规定的，要考虑两种情况，横载有利的时候要考虑1.0这个伽马，横载不利的时候你要放大乘1.2，所以我们也考虑两种，是1.2、1.0两种。那么如果有地震的话，它的风的组合系数就1.0，风向系数、荷载的风向系数、风载风向系数都是1.4，对吧？这个跟建筑结构规范完全一样。那么如果是地震的话，它的风向系数1.3，那么风又有地震，那么它的组合系数在地震的组合系数里边，它取0.5。那么如果是只有横载和风的话，那么同样是两种1.2、1.0，那么它的组合系数都是1.0，然后风向系数1.4，那么另外要考虑特殊情况，就是偶然组合，那么要考虑这个1.35的那个这个横载的这个风向系数，考虑1.35风向系数，然后加这个0.6的这个组合系数，0.6的组合系数，所以风的风向系数都是1.4，就是荷载的风向系数1.4，横载是1.2、1.0，一般来讲，那么还有一个1.35，所以这个就是七种组合全部罗列起来，就是七种组合。如果是非抗震区的话，就是你不要考虑地震的话，那么就是七种减两种，就是5种组合。所以跟建筑结构比的话会非常简单。我们建筑结构一般一罗列的话就是几十种组合，所以抹墙很简单，相对来讲很简单。这个承载力验算，我们讲现在建筑结构的设计的检验状态有两类，一个承载能力检验状态，一个正常使用检验状态，对吧？正常使用检验状态。那么承载能力检验状态，我们要考虑效应组合。考虑效应组合就按七种组合都去算出来一个效应，就是 sigma， 就是板的应力，玻璃面板的应力或者铝合金构件的应力，那么要小于它的这个设计强度，对吧？这个大家都学过混凝土，学过钢结构都很清楚。那么接下来第二个就是我们讲的是正常使用检验状态。正常使用检验状态对于玻璃面板来讲，对于玻璃幕墙来讲也很简单，实际上就是个挠度。我们在建筑结构里边有很多种，比如说对于梁可能是挠度，对于柱子还要考虑残隙比。我们柱子钢结构的柱子的残隙比的控制，它也是正常使用检验状态的控制，对吧？那么对于玻璃幕墙来讲，它都是挠度，而且，玻璃面板里边，就玻璃幕墙里边，它的挠度验算没有说是按照，就我们一般建筑结构里边，这个跟建筑结构差别很大。我们建筑结构里边，它都要求按效应组合来验算两个检验状态，那么在玻璃幕墙里边，承载能力检验状态按照这个荷载效应组合，正常使用的就是挠度的验算，它只按照风荷载，一般只按照风荷载，因为地震效应不起控制作用。然后横载为什么只按照风荷载？我本身横活风地震温度我已经两个不考虑了，这个三个了，就是横风地震，对吧？横风地震，我们看玻璃幕墙都这样的幕墙，横载下有什么效应啊？有什么挠度啊？没有挠度的，对吧？
这样的竖的玻璃幕墙横载下没有挠子的，我们这个梁的话因为主要是横载产生一个挠子再加扩载的吧，所以玻璃幕墙它没有必要考虑什么合载效应组合，地震三个剩下的三个横风地震，地震本身不起控制作用，效应很小，横又不产生挠度，横会产生应力不产生挠度，所以玻璃幕墙的验算很简单，计算这个挠度的时候只考虑风，这只要考虑风荷载，只要考虑风荷载的这地震效那个挠度，那么风荷载计算的时候当然取标准值，风压系数就1.0，这个我们都知道标准值嘛，也要考虑荷载的标准值，荷载的标准值就是风压系数不是1.4的就1.0，那么这个荷载取标准值，那么然后去计算得到一个它的挠度，那么对于幕墙来讲主要是风这样吹过来它才会有挠度，当然你也可以算地震，地震肯定比风要小很多，所以它不考虑地震，只考虑风，所以我们以后做题目也好考试也好，如果叫你算一个面板的挠度的话，我把横载风载地震荷载都给你，你去计算挠度的话你还去按照建筑结构里边去进行效应组合啊，那就不对了，你只要算风就可以了，只要算风就可以了，那么这是一个很大的不一样的地方，就只要按照风，我们讲是只要按照单工况，主要是风荷载，按风荷载来计算挠度，然后看看符合不符合规范的要求。那么规范的要求是什么呢？对于玻璃面板的话，玻璃面板跟支撑结构分开来的，对吧？因为我们幕墙是由面板和支撑结构组成的。那么玻璃的类型有很多，有框式幕墙、全封幕墙、点式幕墙，主要是三大类，对吧？框式里边有磷化暗黄，对吧？全玻璃更多。不管怎么样，它的玻璃面板的要求是一样，就是短边变成了1/60，如果全玻幕墙它是跨度的1/60，然后是点式幕墙支撑点之间这个长边变成了1/60，那么大家就问为什么这个点式幕墙不是短边，这个框式幕墙是短边，框式幕墙短边，这个没有任何道理，这个在定这些规定的时候，关于挠度的规定实际上没有什么理论依据的，就是只不过经验在起作用，框式幕墙的变形比较小，它四边框式幕墙四边减值嘛，对吧？它变形比较小，所以你按照短边取的话问题不大，控制比较严嘛。这个点式幕墙四个点住的，它的这个约束这四个点，所以它的变形比较大，算出来。你再去按短边除以1/60，它的控制得很严了，所以它就按长边来取。如果按短边取，它就不是1/60，可能是1/50，可能1/40，对吧？因为它这个点啊。就是条四个点，不是四条边，它位移比较大。那么所以它跟它的要求，1/60我变形好记，但是一个是短边，一个是长边。那么这样的话，就大家控制的程度都差不多，就这一点。那么至于为什么1/60不是1/62，不是1/60，不是1/50，这个就是长期工程经验用下来，大家觉得这个，这个值差不多就行了，所以没有很多的理论依据。我们讲正常使用结构状态的规定的目的，就是为了让这个建筑物结构物能够满足正常使用的功能。那么什么叫正常使用呢？比如说我们房屋结构的这个挠度的控制，大家都能理解。我坐在这儿上课，如果这个梁垂度很大，我觉得这个房子要倒了，我不敢坐在这儿了，这个就影响正常使用了。所以它对梁有个要求，比如主梁要求是250/1或者400/1甚至，对吧？就是因为不能让它有明显的这个变形。另外，如果你变形太大了，要漏雨了，漏水了。我在这上课，上面滴滴答答在漏水，那也不行，这个也影响正常使用了，所以都是基于这些考虑来规定这个值。那么60/1这个概念，就跟建筑结构里边比，它是很宽的。我们讲建筑结构里边，像梁的话，至少什么250/1，对吧？你60/1你可以放大很多倍。那为什么？因为我是风嘛，风是一阵阵的，我风吹过来它有个变形，一会儿风没有了就没有变形了，所以它可以到60/1。你不能说玻璃面板按照梁来控制什么。250/1，那你做不下来，你要玻璃做得很厚很厚，它没必要，就浪费掉了，对吧？所以你虽然可能对玻璃幕墙来讲，风一吹它就有明显的变形，但你不会害怕，因为它不是老是这样拱着的吧？它就风吹一下动一下，风吹一下动一下有什么关系，对吧？所以这个可以到60/1。那么对支撑结构体系，那就按照一般的建筑结构来考虑了。我们讲钢结构的话，一般是250/1，支撑眼前的距离250/1。那么点式幕墙里边，那么也是这样，基本上250/1/250，就一般结构体系，建筑结构，我们的梁的挠度控制基本上是250/1左右。那么点式幕墙因为它是用的这个比如张拉锁杆体系，它比较
柔本身就柔性结构，柔性结构呢放宽一点就二百五十。如果你是钢管横架钢横架，那还是钢性结构，二百五十之间，二百五十之间。那么这如果是你是用钢梁来支撑全玻璃幕墙的，那么它是一百八十五之间，因为考虑到幕墙，所以说它是在公众之下会大一点。那么铝合金跟钢比同样的都是宽式幕墙，如果是用钢来做的话，它要求支撑点间是二百五十之间，铝合金一百八十之间。什么原因？就是铝合金本身弹性幕量很小，三分之一幕材，所以它必定变形比较大啊，所以它可以放宽一点，放宽一点。所以这个呢，大家要记得数字上就只有一个就六十分之一，你记住玻璃面板是六十分之一，框式是短边，点式是长边，你把这个原理记住就可以了。因为点式支撑少嘛，框式支撑多，是吧？所以它规定还是比较合理的。然后其他支撑结构就按一般方结构稍微放宽一点，是吧？稍微放宽一点。差不多二百五十分之一，就按次量的这样来控制，按次量来控制。这是关于挠度，效应组合的挠度。那么这是关于这个玻璃幕墙这个荷载这一部分。那么这第三章，因为我们课时总共才八个课时吧，所以我们后面内容很多。今天。我们再简单把这个面板的计算给大家一个概念。那么前面我们讲了这个玻璃幕墙类型，讲了玻璃幕墙的材料，是吧？讲的都比较快。那么因为第一节课呢讲的比较详细，让大家有个基本的概念。因为中间又漏了一次课，那么这次课呢前面讲材料可能讲的稍微快了一点，讲荷载因为相对比较简单，大家应该学过建筑结构的话，再学这部内容。并不困难，所以我们也很快讲完。那么接下来是面板的计算跟设计，那就跟不一样了，跟建筑结构的不一样了，它有很多特殊的地方，所以我们要稍微花点时间。那么今天也只能开一个头。那么这个内容主要是关于玻璃面板的计算理论，然后我们讲了这个玻璃幕墙里面常用的玻璃面板的类型，就是单片玻璃、中空玻璃、夹层玻璃，对吧？这是三种类型，所以这个三种面板的计算，它的力学模型都有它特别的地方，所以有点不一样。那么关于面板的计算，虽然玻璃面板它要么是框式幕墙就四边剪刺板，对吧？点式幕墙就四个点支撑板，对吧？很简单，大家觉得非常简单，但实际上在玻璃面板的计算里边，它要涉及到什么呢？涉及到我们讲的大变形理论。那么跟大变形理论对应的是小变形理论，我们迄今为止，我们本科生迄今为止学到的所有的内容都是小变形理论，大家学到这个材料的学，学到的结构的学，都是小变形理论。什么叫小变形理论呢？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我们假定一根悬臂柱啊，加一个竖向轴再加一个水平轴的。要教大家画弯曲图的话，谁都会画，对吧？就这样一个弯曲图，这个 P， 这个 H， 这个 bottom L， 这个弯曲图就是 H 乘 L， 是吧？这个大家会画吧，弯曲图吧？那么这就是小变形理论，为什么呢？我们假定它变形极小极小，那你要考虑变形大的话，它这个弯曲图就不是这个样子了。你要考虑它，说变形比较大，它变到这儿来了。这个叫大变形，有明显的变形，对吧？变到这来以后，大家看这个弯曲图是什么？还有一个什么？假定这个叫 delta， 这个叫 delta， 这个一个 p， 在这个地方还有一个什么弯曲啊 ？p 乘 delta， 对吧？所以你要考虑大变形的话，你要考虑这个这一段，所以它真正的弯曲图是这一段，这个是 h 乘 l， 还要加上个 p delta， 明白吧？你考虑变到这儿来了，我再一个水平的，再一个竖向的，你说它的弯曲肯定不是这个了，是吧？底下不是多了这个 P 乘这个地方不是还有一个 P 乘 delta 的弯曲吗？是吧？那么小变形的话 ，delta 就很小，等于零了，这叫小变形。所以你学到的结构力学全是小变形，全是小变形，没有考虑 P delta 效应。P delta 效应就是考虑了大变形，考虑大变形以后弯曲就不一样了，是吧？弯曲就大了。那么这个叫小变形理论跟大变形理论的区别，这个叫区别。那么为什么大家不要说，哎呀，我在同济学了四年，
上当受骗了，原来都是小变形理论学到的，对吧？全国大学都是小变形，大学都是小变形。什么原因？我们很多结构是不容许它大变形的。然后我们这个教学楼，你看到它变形吗？没有变形的，很小，0.几毫米的变形，对不对？所以够了，你的这个理论知识足够应付我们的结构的设计了。但是如果你碰到很多新型用一些新型材料或者新型结构体系的这些对象，你再用小变形理论去设计的话，就会造成很大的浪费，因为它事实上会产生很大的变形。然后你用小变形理论去算的话，像这种情况你就算小了，对吧？本来人家弯曲那么大，你才算那么大，要出问题了，结构就要破坏了，对吧？算小了。那对于玻璃幕墙来讲呢，你如果用小变形理论去算，你就会偏于保守了。为什么呢？你考虑一块玻璃面板在塑像盒的装置下，它产生变形。如果是一根柱子梁的话，没问题的，就怎么弯都没关系，对吧？但是如果四边剪子的话，它一变形，这个四个边不能变形的，只能当中变形了。当中一变形的话，我们考虑这样一块板。变剪子板，它要变形就这样变形，是吧？四个边不动的，那么变形越大，它中面会有什么拉应力？中面会有拉应力。你本来是往下吹，你按小变形理论算，就是一个简单的公式，荷载跟弯矩成线性关系的。那么实际上，它一变形以后，中面就产生拉力场了。产生拉力场以后，这个板的刚度就提高了。为什么讲有拉力？刚度就提高了。我们看一个最简单的，我们看一根绳子，这个大家生活都有日常有这个体验。如果一根绳子的话，软软的放在这儿，你加个力的话，位移就很大，是吧？当中挂的东西就掉下来了。我拉得越紧，你当中加一个力的话，它肯定位移越小，是吧？所以拉力越大，刚度越大，力会提供刚度的。拉力很大很大的时候，你加个力的话，同样的单位之间位移就是很小很小的，所以拉力会提供刚度。同样的道理，我这个板收弯以后，一旦有了拉力场，它刚度就提高了。你再加荷载，它的位移就小了。所以如果画这样一块板的精确的荷载位移曲线的话，画这个板精确荷载位移曲线的话，你就会发现，如果竖向荷载是 Q 的话，它的变形是 W 的话，变形是 W 的话，按照我们结构力学的方法，我们所学到的梁的变形啊，柱子的变形啊，力跟位移成正比的，对吧？位移大一百倍，这个力大一百倍，位移就大一百倍；力小一百倍，位移就小一百倍。所以力和位移的关系是一根直线。所以我们讲小变形理论又叫什么？又叫线性理论，因为它力和位移是成线性的。因为这个名字是线性理论，小变形理论，这个完全是等效的。讲线性理论就是小变形理论，讲小变形理论就是线性理论。什么原因？就是力和位移成线性关系。那么你这样一来的话，你加了力产生位移，马上就产生拉力，产生拉力以后刚度马上就提高，你再加同样的力的话，位移就小了。所以如果你把这根曲线画出来的话，它是这样子，是吧？所以这个呢就叫大变形理论。大变形理论又叫什么呢？又叫非线性理论。它不是成一根线的，所以你不要把什么线性非线性你看得那么高深。很简单，非线性就不是线性，就是非线性，是吧？所以这个叫非线性理论、大变形理论。那么像这个曲线它是具有这种特征，因为你这个拉力场提高了刚度。那么像这个是倒过来的，这个如果你们结构力，我们学结构力学 H 和 delta 的关系，结构力学公式都知道，对吧？ H 和 delta 关系是一个常数，所以它也是线性，这是 H 产生 delta， 它就一根直线，对吧？但是上面还有个 P 啊，所以你一旦有位移以后，它成 P delta， 弯矩更大了，弯矩更大，根据图层法它的位移更大，对吧？所以你一旦产生变形以后，这个荷载就大了，比你线性的大了，然后荷载大了，这个变形又更大了，所以它的这个曲线是这样一个曲线，这个精确的大变形的，这个是小变形的理论。所以考虑结构的非线性以后，它可能是有利，可能是不利的。那么在设计框架结构的时候，比如我们像这种框架结构的时候，它一般是这种框架结构，一般是这种特征。那么当然结构要很刚，你才小变形理论才对，否则你就发生破坏了，对吧？就偏于不安全，因为实际的结果要大，位移要大，偏于不安全。还好我们的高层是不容许很大的变形的，所以大家学了线性理论、小变形理论没关系，对吧？但在设计幕墙的时候，我们是这种关系，
而且木墙很柔，你一个盒子正常使用盒子在这个地方，那么你按照小编理论算就这个值，它实际的值是这个值，但你这个位实际的位要小嘛，你算大了嘛，是吧？这个偏于安全，但是你这个偏于安全的是会偏于保守，所以现在玻璃幕墙规范里面规定是计算的时候刚规范玻璃幕墙规定要用大变形理论来计算。那么一碰到大变形理论大家没学过，对吧？没学过，不但你们没学过，而且我们设计院的很多工程师都是大学毕业就工作的，很少说读了研究生以后博士生以后再工作的，对吧？但最近很多，最近几年，最近十年很多。那么在十年以前，是居然基本上没有什么硕士博士，所以很多大部分的工程师他的理论基础就是小变形理论基础，只学过结构力学，没有学过非线性性理学。那么所以规范是给全国人民用的，不是给研究生以上的用的。我们土木工程的研究生阶段都要学非线性的一些东西。那么所以规范它提供了大变形理论计算四变形玻璃应力和位移的公式，它给你计算公式，你直接套公式就可以了。那么这个公式也很简单，比如我们看单片玻璃，这个公式一看到这个公式大家就比较熟悉，这个是应力 ，m 是弯，这 q 是弯距，q 是荷载，就是一块玻璃面板啊，上面的均部荷载叫 q， 然后 a 是它的边长 ，a 平方除以 t 平方 ，t 是厚度 ，m 是一个系数。这个形式的话实际上是套梁的形式，套我们就检质量的形式，检质量的形式是。sigma 等于 m 除以 w， 对吧 ？m 除以 w， sigma m 除以 w， 那么 w 等于六分之一 b h 立方。那么对玻璃面板来讲，它是一个量的话 ，b 是单位宽度 ，h 平方 w h 平方六分之一 h t 平方的也是 t 平方，对吧？所以它把六放上去，所以对于检质量的话。对于检质量的话，实际上就是六 m 除以 t， 对吧？六 m 除以 t 平方。那么对板来讲，它可以写成这个形式：六 m q a 平方除以 t 平方 ，a 是尺寸 ，q 乘 a 平方除以 t 平方，它量刚是 sigma， 是 sigma， 是 sigma。那么 q 是单位平方米的力，再乘 a 平方的话就是力，力除以 t 平方的话就是它的量刚就是应力的量刚。所以这个形式它是套检质量的公式。那么这个公式我们看 ，m 是一个常数。m 是个常数 ，q 是个荷载 ，a 也是个几何尺寸，它的面板的宽度 ，t 是厚度，所以这个是小变形理论，就 q 和 sigma 是成正比的，应力等于荷载乘上一个系数，是个线性关系，成正比的。那么这个叫小变形理论。那么这个公式，它是根据弹性力学或者我们讲这个反跳力学里边很容易得到这样一个公式。那么这个当然它是一个简化公式。本来它的公式这个是一个相对比较复杂的一个超越函数，那么它把它搞成这样一个简化的公式。那么如果是考虑非线性的话，就是考虑我实际上不是这个值，只是这个值，那么怎么办呢？叫你去算的话，这个很麻烦，所以规范里边它给了这个最后给的形式，这个形式一个 adda， 这个 adda 就是非线性，考虑非线性的一个质检系数，就是考虑大变形的一个质检系数。所以算一块玻璃面板已知 q。均不合的 q， 它的计算公式非常简单，就等于六 m q a 平方除以 t 平方乘 adda。adda 是个质检系数，是小于1.0的一个质检系数，小于1.0的质检系数。那么跟什么有关？跟 theta 有关。这个 theta 是一个系数，等于 qk， 就是它的那个标准值 ，qk 的均不合的标准值乘 a 四次方除以 et 四次方。那么知道 theta 以后，我这有点这个。知道 theta 以后，那么你可以查表，比如 theta 小于5， adda 这写错了是 1.0， theta 等于 10， adda 就是 0.96， theta 等于 150， adda 就等于 0.61， 所以它是一个小于的一个质检系数，相当于是这样一个，本来是这根直线，那么根据成了 adda 以后就变成这个直线，那么这是比较精确的。所以这样的话大家就计算非常简单。那么在算一块玻璃面板的时候，告诉你横载、荷载、峰载，那么如果算应力的话，横载是竖向的，实际上还主要是峰载。风载产生的 q， 然后就 m 也是规范里面能找到这个系数，它有个表 ，m 是跟按照你 a 和 b 的比值，它有个表。那么 m 可以查表查出来，六乘 m 乘 q 乘 a 平方除以 t 平方乘 adda 就根据这个公式来查，那么最后就可以把 sigma 求出来。sigma 出来以后，那么这个玻璃面板应力满足不满足要求就很简单 ，sigma 要小于等于 f， 这 f 就是玻璃面板的实际强度。如果是钢化玻璃，就去钢化玻璃的实际强度。浮法玻璃去浮法玻璃的实际强度，所以相对比较简单。
那么这是单片玻璃这个计算就按照公式来算。那么有时候大家觉得规范提供的公式它都是针对什么呢？针对四边剪纸板，四边剪纸或者点式幕墙，四个点是这样的，在四点制成，那么它也有相应的公式，形式都差不多。那么如果你碰到一个玻璃幕墙，这个单片的玻璃不是四个边的，有时候有很多很怪的这个玻璃幕墙就各种边，像我们这次大量的三角形玻璃啊，有很多啊。我们比如说看宣传图片，那个世博或者世博中轴，电商也放了很多次了，对吧？它阳光谷都是三角形网格，它的玻璃面板都是三角形，每块玻璃都三角形的。那好了，你这个公式就不适用了，规范里边没有提供多边形的公式。包括有些如果一个建筑师说，哎，我要做这样的玻璃，当然可以，对吧？六边形的玻璃当然可以做，五边形的玻璃、7、8边都可以做。好了，这个公式就不能用了，怎么办？那么很简单，用什么？用软件。就是我们研究生都会用 ANSYS 啊、SAP 软件等等，是吧？包括国内的一些软件。那么你就建一个模型，然后把它再加上去，把它的应力求出来就是了，对吧？那么在用软件计算的时候要小心，就是说我们后面会有比较，就是说你如果按非线性考虑的话，算出来值是比较小的，就是。但实际上规范这个公式啊，规范这个公式也不是完全精确的这个几何非线性的公式，它还是比较偏保守的。那我们通过后面的比较会知道。所以在规范里边它也讲了，就是说对于四边形的玻璃面板你可以按照这个公式来计算，对于其他边的规范公式没有的，你可以用有限元来计算，用有限来计算。有限计算的时候有两类，一类线性计算，一类非线性计算，就一类小边形计算，一类大边形计算。一般的软件它会告诉你，给你选项，一般默认的就小边形。如果你说我考虑大边形，哦 ，OK， 大边形开关打开，那么它算出来结果就这个结果。你给一个荷载，它算出来这个点，而不是这个点，对吧？那么应力算完以后，接下来就挠度。那么挠度的计算的话也很简单，就是你规范也给了你公式，然后你用有限算也可以，就能得到一个挠度。得到一个挠度以后，现在的规范规定是你的挠度要小于等于 D 的 limit。 那么这个 DF， 这个 DF 是在风荷载 ，F 是表示风在玻璃在风荷载标准值作用下的最大的挠度值。我们为什么还有一个或者永久荷载？如果你是这样的玻璃面板，那么它只有自重作用下才会有挠度，对吧？就不考虑风了。大量的玻璃的幕墙是这样的，所以它考虑风下的。小于这个 FDF，DF 里面它前面已经讲过了，是1/60的短边的边长。对于框式幕墙来讲，1/60短边边长。那么你把这个 DF 用有限算出来，那么直接去比就是了。当然它是标准值作用下的挠度。那么如果你四边形的，那么也可以套规范的公式。规范的这个公式 ，D 是面板的刚度。A 是面板边长的40方 ，W 是标准值。我们要这个概念学过结构的都知道，就是说算应力的时候用的是设计值，荷载的设计值；算挠度的时候用的荷载的标准值是 K，WK。那么 μ，WK，WK 知道的，结论风格已经求出来了 ，A 也知道的 ，D 也知道的，跟 T 是 T 的40方关系。μ 要查表的 ，eta 要查表的，这个 eta 跟我们前面的 eta 一样，就是按照 theta 来查表。那么这个 μ 也可以查表。啊，那么这个只要满足这个要求就说明 OK 就过了，不满足这个要求那么你玻璃还要放厚，所以它是强度跟挠度的要求。那么我们前面已经讲过，一般的玻璃面板是6毫米，对吧？一般的玻璃面板6毫米，就是如果你用单片玻璃的话一般不要小于6毫米，那么夹层玻璃一般不要小于5毫米，对吧？如果是两片玻璃夹层或者中空的，那最小的玻璃你不能就是一个8毫米，一个也不可能是小于这个差，玻璃厚度差不可能常用的就是6毫米跟8毫米。那这是关于单片玻璃。那么接下来我们简单放一个比较的图片。前面讲了大挠度小挠度这样一个关系，这是大变形，这是小变形。我们做了一些很多比较，就是选了几块板是工程上常用的板的尺寸，比如1米多的板。然后板因为相看在框子里边的，它我们讲四边剪纸实际上不能完全的模拟它，就它是相开的框子里边的，相开的框子里边它可以动，一边可以动，对吧？所以如果你把四个边全部固定住，它是一种情况，把一个边这两个角边固定住，另外两个边让它可以滑动的话，可以伸展的话，这是另外一种情况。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线就是线性的所谓的小变形的关系，就是荷载位移，就这样一根直线。
如果我们考虑不同的边界条件，就是最强的边界约束的话，那么它肯定是这个约束很强，所以它这个牢度啊就很小。所以核载位移关系是这样一根线，这样一根线，小这个大变形理论，这个就很小。你考虑边上可以动的，它就把这个大变形的效应释放掉了，就是这个线是考虑另外一个边界，边界可以动的。我们看一下规范的值多少，规范是这根线，就说明什么？就是你用有限计算的时候还是要小心，因为规范给的值还是偏于保守的，就你的理论值可能在这个或者这个之间，或者这个围绕这个点，对吧？至少在这个附近，规范取的值还是跟线性值很接近。所以虽然我们现在的规范讲啊、哦，我已经考虑大变形理论，实际上它这个考虑的很小很小，它不敢考虑多，它考虑的很小很小，就是这个误差，它你算出来的牢度应该是8毫米，比如说，那么它就取了7.5毫米，所以这个误差很小。但我实际理论值可能只有5毫米，它不敢这么取，对吧？所以它还是比较偏于保守的，偏于保守的。所以当你用规范计算的时候没关系，就是这个值，这条线。当你用有限计算的时候，你可能算到这根线或者这根线，那么你要小心，你要取的时候还是要放大一点，要放大一点。好吧，下课吧。